那像 Plus 高效起来添加了 1.5 倍的 Xbox 中产生的齿垢，那呢 Sensitive 是美白的同时可以舒缓敏感不适，那清凉的葡萄柚让口腔味道更舒服，最后 Smoke Cure 有抽烟的朋友可以改善烟渍茶垢，改善我们的齿黄，然后让我们齿白之外，清凉薄荷口味更加的清新。我们让媒体朋友捕捉几张照片好吗？OK， 我们换一个 pose， 好，看向我们中间的媒体朋友，好，看向左手边的媒体朋友，好吗 ？OK， 好，视线缓缓回到中间的媒体朋友，好，最后照顾一下我们右手边的媒体朋友 ，OK，Thank you very much， 谢谢两位，我们请 Kimi 留步，在我们中间请。好，真的非常的开心哦！今天看到了阿 Kimi 在我们的现场，是不是先 say hello to everybody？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阿 Kimi， 我今天非常的开心，可以成为赖斯的齿白大师，跟大家见面。哇，太白了！我这个距离看哦，就觉得阿 Kimi， 你平常在不管是模特也好，戏剧也好 ，MV 的拍摄也好，而且呢，这个你会四国语言，感觉就是世界上啊，包括你参加超模大赛，其实都有很多的这个经验，所以你很在意这个牙齿真的很白的这件事情。对对，我觉得做模特很多人会觉得你应该要漂亮，身材要好，皮肤要好。但是我觉得这样子不够，我觉得牙齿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小根小的细节，所以呢，而且呢，现在每个人的那个 camera 非常的，他们的镜头非常的好，很锐利哦。对，所以呢，如果你的牙齿有一点脏脏，有一点黄黄，就会很明显，真的很尴尬，很害羞。是，而且呢，你在比赛的时候，我觉得一定有一些方法，容易变得黄黄。呀，我自己有试过很多不同的美白牙膏，但是我每次会觉得牙齿很酸痛，不舒服。对，那我朋友介绍给我赖斯的牙膏之后，我用了一次哦，一次而已。Only one? Yes， 我马上感觉到那个差别，非常爱上了它。是，然后你整个疯狂。